1987年7月23，股票市场的行情一直起，这是股市开市25年来，较无7个月就超过制定一年6700多亿的成交额。今日7月23这个天，累计的交易额超过1兆。1995年7月23，国防部军事发言人证实讲，中国政府小连续2天国试射能力飞弹，不过顶面无爆炸性的弹头。情报显示讲，中国8架飞弹试射了后，随来伫福建浙江沿海实施年度性例行的3军联合作战的演习。华视新闻的记者马定上快艇去到平安水海域，翕到中国试射飞弹期间，海军的军舰伫大海巡逻定位画面。1996年7月23，塞内加尔总统迪伍夫一家人来到台湾访问，这嘛是咱国甲塞内加尔伫1月份复交了后，两国友好搁进一步。这摆双方重新签署农机合作协定，南方将派遣农机团协助因饲乌龟鱼甲蚵仔。另外，双方签署经济甲科技合作的总协定，加强互相合作的关系。